主料：干冰230克，小冰涛300克，辅料：冰糖80克。制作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冰糖温水泡发后撕成小朵，大火煮开10分钟后放入冰糖，小樱桃洗净去蒂，在煮沸的银耳中加入樱桃，大火剁煮沸后转中小火再炖40分钟，当银耳变得软糯时关火出锅即可。烹饪技巧：一、银耳用温水泡发；二、炖此汤时也可使用压力锅；三、请根据自己的口感调整冰糖的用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